你是不是也曾经在某个睡不着的深夜，看着身边那个熟睡的伴侣，听着他的打呼声，心里却默默地叹了一口气，想着我上辈子到底是造了什么孽，这辈子要跟你绑在一起。你有没有想过，为什么两个人明明当初是爱得死去活来，眼里只有彼此，才决定牵手走进婚姻的？但曾几何时，当年那些海誓山盟全变成了互相刺伤的利剑。为了挤牙膏、倒垃圾这种生活琐事，你们争吵、冷战、互相防备，甚至在心里无数次闪过离婚的念头。你觉得委屈，觉得自己为这个家付出了青春，付出了全部，为什么换来的却是冷漠，甚至是背叛？很多在婚姻里受苦的人，总是不停地往外找原因。是不是我们的沟通出了问题？是不是他的性格太自私？还是这个社会的诱惑太多了？其实啊，各位朋友，今天我想轻轻地告诉你一个真相，这个真相可能会彻底颠覆你对婚姻、对感情的认知。如果我们把人生的维度拉长到生生世世来看，你就会发现，夫妻之间根本没有所谓的无缘无故。能走进同一扇门，能睡在同一张床上，吃同一锅饭的人，绝对不是偶然。这背后其实藏着一笔跨越了千百年的债务关系。你今生的丈夫，你今生的妻子，到底是来讨债的，还是来还债的？看懂了这个地方，你这半生的委屈和痛苦，或许就能在一瞬间彻底释怀了。要解开夫妻缘分的秘密，我们首先要明白一个佛学里非常核心但也非常科学的概念。我们每个人的灵魂深处都有一个绝对不会当机、容量无限大的记忆体，在佛法里面这叫做阿赖耶识，也就是我们的第八识。为了让大家更好理解，你如果有基本的财务常识，或者是用过智慧型手机，这就非常容易明白了。你可以把阿赖耶识想象成是我们灵魂专属的超级云端总账本。从你无始劫以来，你当过几次人，做过什么事，说过什么话，甚至是你在心里动过的一个微小的恶念或善念，全部一字不漏地都自动备份在这个总账本里，你删不掉也改不了。而这本总账清清楚楚地列着两大总账科目，一个是我欠别人的，另一个是别人欠我的。这两个大科目往下细分，又分成了阴债跟阳债。什么意思呢？如果你欠了某个众生，而他现在还没有投胎转世，他就是阴间的灵体。到了你该还债的时间点，也就是你运势低迷的时候，他就会循着这个账本的记录，化身为你的冤亲债主，来找你讨报，让你生病、破财或者事事不顺。反过来说，如果别人欠你，而他现在是灵体，他就会变成暗中保佑你的善灵。这就是我们常说的冥冥之中有如神助。好，那如果这个债主他已经投胎转世，变成了一个人呢？这就是我们今天要讲的重点了。如果他投胎做人，他就会在你生命中该出现的那个时间点，精准地走到你面前。如果是你欠他的，那就是恶缘现前，他会变成你的小人，变成坑你钱的合伙人，甚至是变成天天气你的伴侣。如果是他欠你的，他就会对你特别好，无条件地帮助你，这就是善缘。再往深一层看，我们把焦点拉回到夫妻身上。各位要知道，能结为夫妻，那个门槛是非常非常高的。不可能只有善缘没有恶缘，也不可能只有恶缘没有善缘。佛法讲述因果，有一句话非常精准，福业相当，方为夫妇。意思就是说，你们两个人的福报、业力，在这个云端总账本上的数字，必须是在同一个量级的。你们互相欠的债务升到了某个程度，老天爷才会把你们安排在一起，让你们用这辈子甚至是生生世世的时间
来慢慢把这笔账给结清。你们的婚姻就是一本专属的账册，上面清清楚楚地记录着哪一世你们是什么关系，谁为谁付出了多少，谁又亏欠了谁多少，谁借了谁的钱没还，谁又辜负了谁的感情，一直累加，一直累加。只要这笔账没有平，只要一方对另一方还有冤结，还有亏欠，大家又刚好在同一世投胎做人，这股强大的业力就会像磁铁一样把你们紧紧吸在一起。所以各位朋友，当你觉得老公对你不好，当你觉得老婆总是不讲理的时候，先别急着生气，静下心来想一想，阴间的账收支是分开的，不能用收来抵支，欠钱还钱，欠情还情，善债用善缘来还，恶债用恶缘来清。你现在承受的每一句谩骂，每一个冷眼，其实都只是在消业障，都只是在把过去生中你从对方那里透支的额度一点一滴的还回去而已。刚才我们提到了超级云端总账本，提到了福业相当才能做夫妻。我知道很多朋友听到这里，心里可能会想，这听起来还是有点抽象啊，难道我现在每天受的气真的都是前世注定的吗？如果你还是觉得这听起来太悬了，没关系，接下来我想跟各位分享3段高僧亲身经历的真实公案。听完这几个前世今生的奇妙纠葛，你或许就会对你现在身边的那个伴侣有完全不一样的看法了。这3个故事听起来不可思议，但却每天都在我们的真实生活里上演。第一个故事，我们叫它推磨的驴子。这是在一场佛友交流会上发生的事。当时有一位师兄满脸愁容，非常苦恼地跑来请示高僧。他说什么呢？他说他真的快被自己的亲哥哥给气死了，更是替自己的父母感到深深的委屈。原来他哥哥从读大学一路念到研究所毕业，学费、生活费、各种开销，花掉了年迈父母整整50多万的养老金。父母省吃俭用，把最好的都给了这个大儿子。可是他哥哥不但不感恩，还整天在家里埋怨，说父母没本事，没后台，害他输在起跑点。他哥哥甚至还有一套非常荒谬的父母等级理论。他哥哥说，1等的父母是给孩子买房又买车，2等的父母是给孩子买房但没买车，像你们这种3等的父母，无房又无车，生我下来根本就是让我受罪。这话听在父母耳里，简直像刀割一样痛啊！梁老气得浑身发抖，却又无可奈何。谁叫这是自己身上掉下来的肉呢？后来他哥哥研究所毕业了，每个月明明已经有了一份薪水很不错的工作，却还是每个月厚着脸皮伸手跟父母要钱。父母只要一不给，他就摆脸色摔东西。这位师兄问高僧，师父啊，我父母到底是造了什么孽，怎么会生出这种长不大的巨婴，这种啃老族一样的儿子？高僧静静地听完，闭上眼睛入定，看了看他们家的因果。过了一会儿，高僧睁开眼睛，叹了一口气，对这位师兄说，你回去劝劝你父母，别再生气了，也别再觉得委屈了。你哥哥前世是你父母家里养的一头推磨的驴子啊，这头驴子上辈子为你们家蒙着眼睛，推了一辈子的磨，做牛做马，流尽了汗水。这辈子他投胎做你们家的儿子，就是来讨债的。他吃你们的，用你们的，花你们的钱，那都是他上辈子一点一滴磨出来的工资啊！各位朋友，你想想看，当父母知道了这个因果，心里那个打不开的死结，是不是瞬间就松开了？这不是孩子不孝，这只是一场跨越前世今生的债务清算。债还完了，缘分也就尽了。我们接着看第2个故事。这个故事关于杀业的轮回。有一位女信众
家里发生了车祸纠纷，闹得不可开交，于是跑来求助高僧。一开始大家都以为是她老公老开车不小心撞到了一位老伯伯，可是高僧定下心来一看，发现不对劲。高僧说，这不是你老公去撞那位老先生，这是那位老先生的灵体牵引着你老公的车硬生生撞上去的啊。高僧顺着这条因果线继续往下看，眼前的画面让高僧也忍不住倒抽了一口气。高僧看到了一个画面，有一个人正拿着鞭子赶着几百头的猪，准备去屠宰场。原来这位女信众的前世是一个养猪户，而且杀业极重。你想想，几百头猪，那就是几百条命，几百个在痛苦中死去的灵魂啊！怪不得她这辈子各种不顺，身边围绕着这么多的冤亲债主。而最让这位女信众震惊的是，高僧指着她说，不只是那个车祸的老先生，就连你现在的老公也是你前世养的其中一头猪，他也是来讨债的。这位女信众听完吓得冷汗直流，整个人都在发抖。她紧张地抓着高僧问，师父，那我儿子跟我女儿呢？他们前世该不会也是猪吧？高僧看了看，安抚她说，别怕，不是每一个来到你身边的人都是来讨债的，孩子有孩子其他的善缘，但是你跟你老公这段充满争吵、充满互相折磨的婚姻，的确就是因为前世的杀业与怨气结下来的恶缘。各位，万物皆有灵啊！我们常常觉得伴侣不可理喻，脾气暴躁像头野兽。或许在过去生中，你们之间真的有着无法想象的亏欠。最后，我们来看第三个故事。这个故事最贴近我们很多人的婚姻现状，叫做鞭马生怨。这个故事发生在大连，高僧遇到了一位修行非常精进、到处行菩萨道的老居士。这位师姐虽然已经58岁了，但因为长期吃素修心，相貌非常庄严，看起来就像38岁一样年轻漂亮。高僧跟她聊着聊着，看了一下她的因果，然后笑着对她说，师姐啊，你的先生对你其实是非常忠诚的，顾家又负责，但是他是不是常常莫名其妙地惹你生气，讲话总要刺你一下，或者是故意做一些让你跳脚的事情？这位老居士一听，眼睛都亮了，猛点头说，对对对，师父，您说的太准了。他这个人哪里都好，就是那张嘴特别坏，做事特别磨蹭，每次都能精准地踩到我的地雷。我真的常常被他气到要念好几百遍心经才能平静下来。到底为什么会这样？高僧没有卖关子，笑着告诉他，师姐，你别怪他了，你老公啊，是你前世骑了整整13年的一匹马。你想想看，马被人骑在胯下，每天供人驱使，心里肯定是不痛快的，跑得慢了，你还要拿鞭子抽下打仗。虽然忠心耿耿地载着你，但心里是有怨气的啊！这辈子他投胎做了你的丈夫，他对这个家的责任感是他做马时的忠诚，但是他天天惹你生气，用言语刺你，这就是他当初挨鞭子时心里累积下来的怨啊！有了怨就会来讨债，这就是你们夫妻之间的互动模式。各位朋友，听完这3个故事，你是不是对你身边的那个人有了完全不一样的感觉？那个总是向你伸手要钱的伴侣，那个天天跟你吵架的另一半，那个忠诚却总爱惹你生气的枕边人，他们会不会也是你前世推磨的驴子，刀下的冤魂，或者是那匹挨了你无数鞭子的老马？刚才我们听完了高僧的3个故事，了解到夫妻之间的缘分其实就是一本跨越前世今生的账册。知道了这些，我们究竟该如何去计算，去化解我们与伴侣之间的这笔烂账呢？其实因果法则就像是一位最精密、最铁面无私的情感精算师，他用的是一套时间的加减法。我们来打个比方，假设在过去生中，你在感情上
曾经累计伤害过你现在的老公10次，而他呢，也曾经伤害过你8次。那么反过来，到了今生或者加上来世，你就一共会被他伤害10次，而你也会去伤害他8次。如果我们把这些互相伤害的次数换算成时间来累加，会是什么样的情形呢？假设你对他不好的时间加起来总共有6年，而他对他不好的时间加起来有4年，那么在这辈子，你们2个人互相折磨的时间就是重叠的那4年。这4年里，你们可能天天吵架、冷战、互相防备，谁看谁都不顺眼。等这4年的互相折磨期过去了，账面上他欠你的恶债还清了，但他那里还有2年是你欠他的，所以接下来就会剩下整整2年，是他单方面在折磨你。这2年里，你可能会觉得特别痛苦、特别委屈，觉得自己怎么做都不对，而他却对你冷若冰霜。这就是你们在还恶债。同理可证，我们再来算算善债。假设在过去生中，你对他好的时间有16年，他对他好的时间有20年，那么这辈子结为夫妻前16年是你们双方互还对方善债的时期，这也就是我们说的善缘期。这16年里，你们会非常恩爱，互相扶持，别人看了都羡慕，觉得你们是神仙眷侣。可是16年的善缘期一到头，你老公欠你的善债还完了，他对你的感情就会莫名其妙的变淡了。他可能开始把重心放在工作上，或者对你不再像以前那么上心，甚至觉得跟你没话聊了。但是你欠他的那4年善债还没还完啊，所以这个时候你就会发现你还是很放不下他，你爱他爱得死去活来，每天追着他问你还爱不爱我，把自己搞得非常卑微。各位朋友，你想想看，这是不是像极了我们现代很多人的婚姻？为什么有些夫妻刚结婚的前几年甜甜蜜蜜，到了第7年、第8年，突然就全变了样，开始出现冷暴力，为了金钱斤斤计较，甚至形同陌路？这就是因为你们的善缘期可能已经走完了，接下来开始进入恶缘期了。等这几年你单方面痛苦的时期结束，接下来你们的6年恶缘期就正式开始了。这6年里，可能是前4年互相折磨，后2年他折磨你，也可能是前2年他折磨你，后4年互相折磨。总之，你们开始互还恶债，你也开始恨他，互相报复，双方都痛苦。把前面的善缘加上后面的恶缘，前后加起来一共26年，这26年就是你们今生注定的夫妻缘分。当然，因果的运作是非常复杂的，一般来说，善缘与恶缘不会切得这么绝对，这么壁垒分明，它们通常会穿插在一起。这也就是为什么有时候你们吵得很凶，隔天又和好了，有时候觉得日子过不下去了，对方又突然做了一件让你感动的事，只不过某段时间会以善缘为主，某段时间会以恶缘为主。如果在我们刚刚算的这26年中，有一方突然做了大善事，累积了很大的福报，或者有一方造了很大的恶业，把福报给折损了，这个时候你们2个人的福业差距一旦拉开，原本注定的缘分就会提前结束，双方就会分开。但是因为本来注定的缘分是要26年才能了结的，就算你们离婚了，这笔账没清，还是会有牵连，你们可能还是会为了小孩，为了财产纠缠不清，继续把剩下的善恶债给了结。这就是为什么有些夫妻离婚了，却还是没办法彻底摆脱对方的底层逻辑，这就是缘分啊。看懂了这套时间的加减法，你是不是对现在的感情状态有了一份豁然开朗的明白呢？但我知道荧幕前一定有很多人心里正淌着血，因为在所有的婚姻问题里，最痛、最让人撕心裂肺的就是背叛。如果你的配偶有了外遇，
如果你发现他把原本属于你的温柔给了另外一个人，那种天崩地裂的感觉真的会让人痛不欲生。你会问，既然是我们2个人的账，为什么会有第3个人插足进来？其实这就是因果账本里最复杂的一笔三角债。由前面的分析我们可以得出，如果夫妻双方缘分遭遇了危机，但你心里还是舍不得，不想分开，我们有3个非常明确的努力方向。第一个方向叫做控制服业差距，这点非常重要。很多夫妻明明还在善缘阶段，感情还不错，但为什么突然就散了？因为其中一个人突然发了大财，或者突然造了很重的业。2个人原本福报是相当的，就像绑在一起爬山的2个人，如果一个人突然走得太快，另一个人完全跟不上，中间那条名为缘分的绳子就会硬生生断掉。所以即使在感情好的时候，也要未雨绸缪，带着伴侣一起行善积德，保持你们在因果账本上的资产平衡。第2个方向是主动结清恶债。当你明白现在的痛苦是在还债，你就不会去硬碰硬，你承受了他的脾气，包容了他的冷漠，这笔恶债结清了，你们之间自然就只剩下善债，也就是留下了善缘。但最难的是第3个方向，如果配偶有了外遇，该怎么办？很多配偶因为贪图一时的享乐，或者在不知不觉中就被外面的异性给迷住了，连家都不想回。从佛法的角度来看，这背后有2层甚深的含义。第一层是你欠配偶的比较多，因为你欠他，所以这段时间老天爷安排让他来伤你的心，让你流泪，让你痛苦。你现在承受的每一滴眼泪，都是在还过去生中你让他流过的眼泪。第2层是配偶跟那个外遇对象有着极深的冤结，外面的那个人其实也是来找你配偶讨债的。如果你配偶在外面不欠债了，他怎么可能流连忘返？那些看似浪漫的婚外情，很多时候只是一场强大的业力牵引。在阳间的这些债务关系，通常都是由阴间的要经者，也就是我们说的冤亲债主来执行的。当恶缘现前，往往就是这些无形的债主找上门来讨报的时候，有时候是你的债主，有时候是你配偶的债主，蒙蔽了他们的心智。所以面对另一半的外遇，我们到底该采取什么样的修行策略？去抓猴，去查手机，一哭二闹三上吊是绝对没有用的，那只会把你们仅存的存款，也就是最后一点善缘给消耗殆尽。真正有大智慧的做法是：第一，努力还清自己欠配偶的债务。怎么还？用包容，用忍辱，用转念去还。第2，也是最关键的，你要用大量的功德去帮你配偶化解他与外面那个人的冤结。听起来很难接受，对不对？他背叛我，我还要帮他做功德。各位，这就是佛法里最不可思议的慈悲与转念。当你念经行善，把功德回向给配偶跟他的外遇对象，希望他们解开冤结。当外面的债还清了，外面的缘分断了，你的配偶自然而然就会醒过来，就会回家了。当他回到家，发现你不但没有怨恨他，还默默为他承受了这么多，这时候你们之间的恶债清了，剩下的就是善债。他会反过来对外面的诱惑一点兴趣都没有，对你痴情一片，满怀愧疚与感恩。这不是委曲求全，这是一种站在更高维度看透因果之后的放过。放过别人，其实就是放过那个痛苦不堪的自己。各位朋友，听到这里，你的心里是不是觉得稍微轻松了一点？是不是觉得那块压在胸口好几年的大石头突然有了一点松动的感觉？佛经里常说，佛法在世间，不离世间觉。明白因果，不是为了让我们陷入宿命论，不是让我们消极地去承受痛苦，相反地，是为了让我们充满智慧地去积极解脱。
既然我们已经知道身边的人可能是来报恩的，也可能是来还债的，这些全是因果轮回。钱是你欠下的，今生要还；情是你给予的，今生来还。那么知道了这本云端总账本的运作机制后，我们今天看完影片，立刻能做些什么来停止无止境的内耗，改变我们下半生的磁场呢？我为大家准备了3个非常简单，今天立刻就能落实的微行动，不需要你花大钱，也不需要你跑到深山里去苦修，只要你在生活里稍微转一个念头。第一个微行动叫做睡前3分钟的清空账本。很多夫妻吵架最喜欢翻旧账，这就是账本一直没有清空的原因。从今天开始，每天晚上睡觉前躺在床上，请你闭上眼睛，回想一下今天一整天，伴侣是不是又惹你生气了？是不是又说了什么难听的话，刺伤你？这个时候，请你在心里默默地对自己说，今天他气我这一次，我又还了一笔恶债，我的业障又消了一点，我的福报又多了一分，这笔账今天已经结清了。然后深深地吐一口气，想象把这个委屈跟着气息全部吐出体外，这就叫做清空账本。绝对不要把今天的怨气带到明天的账单上，你心里没有怨，阴间的要经者就找不到缝隙来钻，你们的恶缘就会提早结束。第二个微行动是日常对话中的嘴巴放生练习。我们常常听人家说要去菜市场买鱼买鸟来放生做功德，其实在婚姻里最高级的放生是嘴巴放生，这点非常重要。从今天开始，当太太又在念你衣服不收，或是先生又在抱怨菜太咸的时候，或者当你的伴侣又开始唠叨抱怨，甚至用言语攻击你的时候，请你做一个动作，深呼吸，然后在心里默数3秒钟，1、2、3。这停顿的3秒钟是用来切断你们互相造恶业的惯性。你不要急着顶嘴，你可以在心里默默念一句阿弥陀佛，或者只是给他一个温和的微笑，然后转身离开现场。你要知道，他骂你，他是在损他的福报，帮你消业障。如果你忍不住骂回去，糟了，那就是新的恶债，又记上了一笔，没完没了。嘴巴放生就是停止去结新的恶缘，这就是最了不起的修行。第3个微行动叫做当下转念的还债解脱法。下次当你觉得自己为这个家付出很多，却得不到另一半的体谅，心里觉得特别委屈，眼泪快要掉下来的时候，请你把脑海里那句为什么总是我在受苦换成原来这是我欠他的。你在洗碗做家事觉得很累的时候，心里想，这是我在还他以前照顾我的情。你在为他花钱甚至帮他还债的时候，心里想，这是我在还以前欠他的钱。各位，这不是自我安慰，这是看透宇宙运作的真理。当你把所有的吃亏都当作是在还债，你的心里就不会再有不甘心了。没有了不甘心，你就不会觉得痛苦。一个人如果人缘极佳，事情皆顺，说明前世结下的善缘多，今生也没有做太多恶事。反之亦然，我们所遭遇的一切都是我们自己曾经对别人所做的，不用到处找人去算命，去看什么因果。只要我们把这3个小行动变成每天的生活习惯，慢慢的你会发现你的面相变柔和了，你的心里不再堵得慌了，而你身边的那个伴侣也会因为你磁场的改变，不知不觉地跟着柔软下来。这就是改变命运的开始。各位朋友，我们今天的分享也慢慢来到了尾声，说了这么多的因果，说了这么多前世今生的牵绊，其实我最想跟荧幕前的你说一声，这些年你真的辛苦了。我知道要在一段千疮百孔的关系里去谈包容，去谈还债，去谈原谅，真的非常非常的难。你的委屈，
你的眼泪，还有你无数次在深夜里的崩溃与无助，宇宙都知道，佛菩萨也都看在眼里。但是佛经里有一首非常震撼人心的寄语，是这么说的：欲知前世因，今生受者是；欲知来世果，今生做者是。这短短的20个字，道尽了宇宙间最公平的法则。你不用到处找人去算命，也不用去问神明为什么。你现在所遭遇的这一切，无论是另一半的冷漠、无止境的争吵，甚至是伴侣的背叛，其实都是我们自己曾经对别人做过的事情。如今顺着时间的长河，来到了我们自己身上。我们千万不要以为自己是什么高等物种，就可以随便轻视他人、伤害他人。其实我们所有的人都身处在6道轮回的长河之中，我们都在同一个巨大的因果网络里，只不过是每个人过去所造的业力不同，所以这辈子拿到的剧本不一样而已。当你看透了这一层，你就会明白，这世上真的没有什么是过不去的。这世间所有的相遇都是久别重逢，所有的错过与失去其实都是业障的消除。面对那个总是折磨你让你痛苦的人，请你在心里轻轻地对他说一声：谢谢你来度我。这句话不是认输，不是委曲求全，这是世间最高级的智慧。未来的日子还很长，我们千万不要把宝贵的生命浪费在无止境的纠缠和内耗里，因为善待身边的一切万物，其实就是在善待我们自己。把你心里的那个死结打开了，把那份执着与怨恨彻底放下了，你才是真正的放过了你自己，也才能迎来你下半生真正的平静与好福报。在影片的最后，我想邀请荧幕前的你跟我一起做一件非常有意义的事。如果今天的这支影片有那么一句话、一个故事触动了你的心，或者让你原本烦躁的心情觉得平静了一些，请影片的最后，我想邀请荧幕前的你，在底下的留言区留下一句善言，或者一句为自己、为家人祈福的话语。你可以打上愿解一切愿结，愿善缘永存，或者是简单的一句愿我与家人皆得解脱，平安喜乐。请大家绝对不要小看这短短几个字的力量。当我们几千个、几万个有缘人都在这里留下善念时，这里就会形成一个无比强大的疗愈磁场。这个磁场会回馈到你的身上，帮助你们化解身上的恶缘，为你们的家庭带来不可思议的善缘与好运，保佑你身心安康。感谢你的观看。如果你喜欢今天的内容，请不吝啬地帮我按个赞，订阅我们的频道，也欢迎你把这支影片转发分享给身边那些在感情中受苦、需要力量的朋友，让善的知识能够传递得更远。愿你福生无量，愿你今生所有的相遇，最终都能化为最美的善缘。我们下次见，阿弥陀佛。